嘿，我们朋友，大家好。今天在这里想跟大家分享一些关于如何将世界范围内能够和平的一些观念。今天的这段话呢，我更想讲给世界各国领导人听。作为一国的领导人，上苍赐予我们这样的权利和使命，我们是应该拿来造福世界，造福人类，帮助自己国家的民众生活变得更加美好，帮助其他国家的民众生活得更加美好，这是一个伟大的领导人应该做的。看看我们现在当今的世界，很多国家为了资源，为了自己的权利，自己国家的势力范围，不惜发动战争，残害无辜的生命。世间任何一件事情都不可以拿得人的性命作为代价，每一个人的生命都是无价的。如果我们作为一国领导人，只是想着自己国家的利益，去伤害另外一个国家，我觉得上帝也好，所有的神明也好，都不会希望说你为了你自己人民的利益去伤害其他人民的利益。就像我们天主教里面讲，上帝是爱世人的，世人不是指哪一个国家的人，是所有国家的人民，上帝都会去爱。那佛教讲，佛不上师，慈悲为怀，是爱世间所有人的。你看佛教中的观音菩萨，无缘大慈，同体大悲，任何一个众生的生命受到伤害都如同菩萨自己受到了伤害。所以我希望各国领导人在你们执政期间千万做一个好的领导人。战争不单是残害生命，而且对地球的毁坏是非常大的。你看我们一战二战，二战死了6000多万人，伤了1.7亿人，间接财产、直接财产损失达5万亿，多少历史遗产毁于一旦，这是多么罪恶的事情！任何一个上苍的神明都不愿意看到任何一个国家领导人发动战争，战争是没有借口的，无论你用什么样的借口，都不可以发动战争。因为我觉得你如果发动了战争，我想今天你执政了，改天你如果离开了这个权利，果报一定不会好。再一个，上苍今天选了你做总统，你发动战争，下一届选举老百姓不一定选你，因为民意皆为天意，每一个百姓都有善良的一面，这个善良是跟所有的神灵融为一体的。所以每一个总统你能够上位，人民能够选你，也代表着天意。所以我们希望呼吁世界各国领导人一定要珍惜和平，拥护和平，保护人类，保护每一个人的生命，保护地球，使我们每一个生活在这个地球上的世界人民都能幸福安康，你才是一个伟大的领导人。所以我们希望通过宗教的形式也好，来祈祷上苍庇佑人间，希望庇佑每一个国家都能越来越好，我们能够携手起来，能够让我们的世界
变得更加美好，我们的环境更加美好。可持续发展联合国一直制定了一个计划，希望大家能够保护地球，保护这个气候，能够把我们的人类改造的越来越美好，让我们所有的人，大人小孩，幸福快乐的生活着。所以在这里我们今天分享的这段话也是代表世界和平协会我们的心声，希望各国领导人能支持世界和平事业。谢谢大家，祝所有网络朋友幸福安、啊。